跳起来，再一次。两面使用，一面是比较光滑的，白天再拍给大家看；另外一面是这个毛茸茸的，超适合冬天。它这个双面都有做这个织布，可以扣在行军床的四周。然后这里有一个，不对，不是一个，是三个固定带，就把它绑在行军床下面，这样你睡觉的话就不会滑来滑去的。然后这个织带的话，把它翻过来，拉下来，然后就把它扣起来，这边扣起来，这样扣起来，扣完之后这里再把它拉紧。这样就固定好了，然后这边就一样，3条都一样，就完成了，超舒服的吧？好像可以准备来睡觉。好啦，我要打另外一张了，看一下外面现在准备的怎么样。我这次还要买很多新产品哦，白天再来开箱给大家看。好喽，晚安，打完我就可以睡觉了，拜拜。
营区介绍。这次我们订的是高山区，这边是4帐包区。它每一个规划的营位其实都蛮大的，最大的帐篷都可以搭得下。大家看一下，然后这里有使用完的灰烬桶。然后我们这边高山区一帐的话是1600块。我们最后一帐是释出给其他的路友，但他们人超好的，我们就一起露营啦。他们当然是 Cody。这边每一层都有自己的厕所，2间卫浴，2间坐式的马桶，卫浴很干净，有莲蓬头，还有对外窗，然后是封闭式的，这边可以放衣服。洗澡的用品，不大，1个人洗刚刚好。厕所，一个坐式，拿一个男生的小便头，有附卫生纸，它超贴心的，这边还有芳香的，所以一进来就可以闻到香香的味道，还有植物。洗手台就在里面。另外2间一样的配置，然后2个镜子，还有一个超漂亮的鹿角蕨，超美的。它有附2个吹风机可以用，有插头，如果你自己有带的话，可以自己拿来这边插着吹。那下面的话是平原区。平原区的话，它是4帐包区，下面一样有一个卫浴，它就是1层1个卫浴这样。然后最下面总共有7帐，是竹林区，待会再走下去看。然后下面有一个棚子，写深山先生露营区，那边就是营本部。然后车子的话，就是都一起停在那边。旁边应该有在种植一些东西吧，然后晚上有超多狗在飞，不知道到底是哪里来的。我朋友的水还被狗整个掉下去，掉到这里，从上面推到下面去，超夸张的。猫直接跟我们一起走嘞，你真的很亲人小喵喵。不知道，当然没有带项圈。他现在是要帮我们带路的意思。我们现在从高山区走下来，不客气。我带他下去啊。这边是平原区，这里也是4帐。这也是平原区，目前只搭了2帐，不知道会不会满帐。这一帐是 Coleman。今天早上他们也有来我们帐篷，跟我们小小聊了一下，说他们有带租了一个很大很大的煤油暖炉，晚上可以来体验一下。然后就带了1桶超大桶的煤油，然后这一站有带了1只狗狗，但他们好像都已经出去玩了，现在里面都没有人。下面就是统一停车子的地方。然后营本部就是在这一个棚子里面，最下面就是竹林区，有7帐。我们下去看一下营本部，里面有卖很多东西哦。最下面的话很多帐，那厕所跟卫浴的话就是各多1间，一家子人包，这里其实还不错，就大家在这边打羽球 ，view 也很不错。这有卖很多泡面，还有泰森兄妹的火柴。如果你火柴带不够，可以来这边买。还有茶叶跟一些罐装饮料。然后冰箱在这边好像没有很多，一半就是贩卖品，
一半，客人可以订的。这边有价目表，有需要的话就可以来这边买。然后这里有冷冻区，好，关起来。下面的话是前后搭，可以搭到7帐。下面就有一些的竹林。好，那我们要走上去了。这个好汉坡起来是有点陡。那我们现在12月来是没有苍蝇的，我只看到1、2只。那夏天的话就不太知道了。然后蚊子的话也没有，因为冬天蚊子比较少，虫虫也比较少一点。那这边没有其他的遮蔽物，没有什么大树啊之类的，所以你们来的话，就夏天可能就是多搭一个天幕。啊，这太喘了吧！这个超陡的。好，我们终于到了。好，我们准备来煮红豆汤圆。在家先把红豆煮好了，然后再把红豆汤装袋子。最后，我们来营区，只要好好的煮汤圆就可以了。汤圆好好吃，还有芋圆，我还买了抹茶口味的哦。抹茶，你看绿色这个，这就是抹茶口味。韩鸡仪跟芋圆，然后还有桂冠花园，桂冠花园，桂冠花生汤圆，不是桂冠花园。我们的新朋友搭的是 Cody 充气帐，黑色的，这点是 Cody 8.0。这边有一个天窗，这里可以看星星。然后这边的窗户啊是都可以打开的，看就可以有纱窗。然后这个也可以换成 TPU 的，所以全部打开就会很漂亮。然后这都是充气的气柱。后门看一下啊，它也是后门也是有一个纱门，然后里面的话天窗还有一个柴炉可以伸进去的一个小框框。这其实很大然后他们是还有再加一个客厅这样。这边拉起来就可以通风。超越他们可能太难了。看一下，很漂亮，2个人住超舒服的。所以它这个侧边是都还有附 TPU 的，全部都有附吗？那个后面的门跟窗是不是也可以拆呀？Baby， 那个旁边有附 TPU 吗？全部都有附，所以那个窗也可以换。对，只是没有。哇，没有下雨其实就网子就很舒服了，超美的，还有天窗可以看星星，好温馨哦。哎，那个是香氛灯。对啊。感谢，猫咪，你现在换家了，你不要也尿尿哦，生气哦。你不要也在这边尿哦，昨天才被狗狗尿过而已。好了，你出来啦。哎，你违规了，你越线了，你又对那瓶水有兴趣吗？来，出来啦。走。哎，我建议你往下走，往下还不错。好，听到吗？
这人哦，这腰哦，现在这个呈现一个很完美的姿势，拉背。我之前背不好，我也都做这个姿势，我能了解你的痛苦。给你一个敲腰的画面。哎、你在蓝天白云下敲腰蛮帅的、啊。2帐用一个洗手台，有一个小小的遮阳伞，晚上可以开灯。这边的水有一点点白白的，所以建议大家自己带桶装水来。哎、我刚刚没看到银主啊。这边是厨余桶、回收桶，还有一般垃圾。2帐用这样子一组，那边一样，这边一样是一组。猫进去了，它在干嘛？哎、我怀疑你们家一定是养很多动物，所以特别喜欢。对，对。驱赶猫的男子。他真的是饿。我带他去下面站好了。好。前面2张人都不在。哎，帮他开个小风。我们这一次要来开箱我们的新烽火台，3路烽火台 Foothills。真的。对，其实我们已经错过它1次还2次。原本之前就一直说要买，到现在才终于愿意下定决心把它买下来。然后这一次刚好有优惠，因为它有送一个桌板。然后上次也是有优惠啦，可是后来就想说先不要好了，就不了了之了。来，我们现在来组装，这是他附的桌板。来，我们来看一下它的配件。这个是架子，然后这个是焊盘，然后这个是它的脚，然后这就是它的炉体，它的网子。那我们先来组装。位置找好之后啊，这里有4个孔对准，然后再来放我们的探床。然后最后再加上网子。这样完成我们的烽火台。对，我们这次没有买其他的配件，就是双12的活动，然后买1组这样子送一个桌板。它还可以有很多延伸。然后你如果再买一个延伸座的话，它就是在送一个那个架子，小架子。晚上就准备烽火啦，现在先盖起来当桌子也可以。没有粉的话就是盖起来。对，直接当桌子来用。这样。上次在青山澳把银锤敲坏，这次买了一支新的 TKS 阿修罗银锤 ，Let's go！这就比较硬。对，它刚好是节点，它这有一个节。对，它那有个节点，你可以换一支。我从这里戳。哦，从另外一边也可以。有。好，
刚好有个结。还好这只是买大只的，小只的不好买。真的。哇，你看这个结。对啊，节点刚好是节点。哦。那里也是节点。拍一点江家狗吗？即将 New daughter，江家。大家在收账，请问你在干嘛？你这样表现，新公司会有所疑虑。你就卖萌就好啦，你又不看可以吗家务赶猫咪又赶不走，该怎么办？那你呢？你也在等收账吗？你是不喜欢看镜头？好了，不打扰你晒日光浴了。收账，收账，收账。收账。不用剪什么？不行，这样人家泱泱会觉得我们在学他们。这不叫模仿，这叫学习。走
帐篷被尿了一泡尿，到底是谁？你吗？这次露营完全就是大家一直在帐篷乱尿尿，一堆生物，猫狗，不要再闹了。来，收完了，跳起来，跳，很累。再一次，跳，好白痴哦！瞬间收完哎，好棒哦！还没折呢。差不多啦，快了，哇，好快哦！啊，它气就自己消就好了，对，不用对它干嘛，如果要再让它里面扁一点哦。搭配这一台，超棒！哎，你又来了，看来你没有要来江家了哦，你要换家带了。他就喜欢来参一卡手掌，我觉得很好笑。把它吸扁。那赶快找一下他的 IG。好。看你打滚的样子。真的滚不太动了，怎么办？差吧。滚太慢了。有扁吗？我怀疑你太瘦了，无法。来，我们看你跑向谁？你先在中间。哎，你要站中间啊。甜甜。1、2、3，跑！选爸爸了。不是选我吗？他纯粹想上车吧你？结果我们录了2天，整2天都没有讲我们到底去哪里露营。我们是来到南投的深山先生露营区。这次你觉得怎么样？这一次的感受不错啊，我觉得应该是季节来的对了。对，冬天没有那个苍蝇。因为我听朋友说，就是他们夏天来的时候，苍蝇稍微多一点这样子。那我们这次来还好，就大概2、3只。阿英主就说夏天就是有苍蝇是正常的，因为有农场，然后附近有人在种东西这样子，所以如果你们夏天来深山先生的话，就是一定要准备粘蝇板，然后不然就是一些喷雾之类的，赶一下苍蝇。那冬天的话，这边也没有蚊子，也没有什么虫那些都没有。对，然后它海拔1600，浴室的话1层都有浴室跟厕所，然后都是就很干净，然后有附卫生纸，抽取式卫生纸，然后2间都是蹲式。那洗澡是没有附沐浴乳跟洗发乳都没有。水温的话，我觉得 OK， 是正常的温度，就是不会忽冷忽热。大小的话也是正常这样子，不会
感觉好像没洗干净。那洗手台原本开的时候有一点白白的，然后有询问过营主，他说那是正常的，因为是从那上面的水塔水压下来冲击造成的一些泡沫，啊放久了就会透明这样子啊。但是其实如果你介意的话，就是自己带瓶装水啦，因为我们都是用瓶装水煮东西的话会比较安心一点。那营主说那是山泉水，那碎石的话石头不会很尖，是稍微有磨平的。所以直接踩是不会痛，但它也是有附那个护草垫，一样可以铺一下。对，大概就是这样。那唯一我觉得冬天来也是个缺点的地方，就是它附近有那种流浪狗收留中心，然后它就有事没事就在那边吠。我实在是白天也吠，晚上也吠这样。没有一直，但是就是偶尔就吠一下，然后是很激烈的那一种。其他还不错，然后营本部也有一些东西，如果没带的话，也可以在那边买。营主是蛮好客的，这样多多推广他们，我蛮推荐冬天来。而且他这边是营主说是有那个银河季。就是好像6月到8月吧，就是比较夏天的时候啊，你们灯都可以关掉，就可以看到银河。那冬天的话可能就会少一点。这次我们那个云量蛮多，所以只有礼拜5夜冲的时候有看到银河，也不算银河，就是星星蛮多颗这样。周边的灯它就是有设定晚上10点就会自动关闭。然后这次很棒的就是还有认识新的路友，我们在露营的释出社团。然后招到一个超棒的路友，台中人，下次可以再一起约露营。我觉得到这个年纪想要认识新朋友实在不容易。真的。对，棒，好，而且很谢谢他有空拍机，让我们有不一样的画面。对，很棒。好，大概就这样子。那如果你们喜欢我们的影片，记得